然而，其实只有1/3的冰块能留到来年夏天，所以古人常常将藏冰量提高到所需使用冰量的3倍。河南新郑、河北易县、陕西咸阳等地都曾发现过战国时期的巨大冰窖。除了冰窖这种超级大冰库，古人还发明了小巧的移动冰箱，也就是冰鉴。冰鉴是一个双层的方形器皿，外面有基座，里面有方壶，中间还有夹层。把冰放到夹层里面，方壶放进水果或者冰棍，盖上盖子，就可以制作各种冷饮了。